多身边周遭的人都感冒了。的确 ，A 型流感大流行，明显的症状呢就是咳嗽，咳个不停。在彰化有个32岁的男子，他就是得了 A 型流感，猛咳嗽，竟然还咳断了一根腹部上方的肋骨。那么医师解释说，像这样的病患咳嗽的时候，一定要记得弯腰压腹部，这才能够缓冲肋骨的压力。只要一咳嗽就会咳个不停，这是 A 型流感的一大症状。离谱的是，彰化有名男子咳到把肋骨都给咳断了。第7根，右边的第7根肋骨后面就断掉了，整个断掉了。那这种病人一定要住院。这名男子今年才32岁，来看看他的 X 光，就在腹部上方的第7根肋骨已经断掉位移了，还差点引发气胸。第一个有人咳到就脑中风，咳到脑压上升；那有人咳到就像这种肋骨断掉，然后会气胸。那第3个有人咳到尿失禁。医师说，这名病患因为有气喘，再加上得了 A 型流感猛咳嗽，结果只要咳嗽就一发不可收拾。尤其最近 A 型流感大流行，医师特别提醒，咳嗽一定要用对方法。把身体整个固定住，然后固定住以后再慢慢的去咳嗽，这样子就避免它断掉。但是有时候人只有双手嘛，你要把固定前后4方不是那么容易，所以你要去感觉你哪边最痛。假如我痛是在右前方，那你必须要把双手要用在这里，这样咳嗽咳断肋骨这个案例让人听了实在好吃惊。彰化这名男子得花1年的时间，肋骨才能长回来，该怎么样咳嗽才对？实在不得不小心。中央陈梦辉彰化采访报道。